KPL 生态大赏二，一张。老子是马可，兄弟，枪杀诬陷。瓶子。这波一诺把队友全杀了。低谷的一诺，人们诋毁我又想成为我。我看过，我知道他们会说什么。菜就该被骂。所有的失败都是能力不足造成的。兰溪落泪。稍微调小一点，你这个好人。半夜在我八点钟门打比赛啊！我感觉他用尽了他毕生的功力。九成被雪藏，他选择与俱乐部硬刚，头像换成黑色，扬言宁为玉碎不为瓦全。暖阳搞钱搞钱，兄弟们冲呀！再赢一把就有好多奖金了，搞钱搞钱搞钱。Fly， 这些年巅峰和低谷我都经历过。如果后面再次跌到低谷，请你们相信我。我们一定会从低谷再爬到巅峰的。梦磊，所有人都只会记得冠军，第二名没有人知道他们是怎么从平台上走下来的。轻轻预言一年三亚，这次我们一定会拿下的，因为我们要打破一个历史，叫做一年三亚。阿德起哄人，五杀没了，五杀没了，五杀没了。坦然拿下 FMVP， 兄弟们天下无敌。Cat 打电竞是他全部的青春，没有人永远在巅峰，但是永远有人在巅峰吗？花海自封最强打野，